飞机从上海起飞，2小时到达高松机场。四环出关，出机场就找到了去高松市的蓝色机场巴士，坐了半小时车程到瓦挺站下车，步行几分钟就找到了入住的酒店。办理完入住，我们找到了附近一家人气海鲜餐厅滨海道。这里的海鲜和天妇罗是出网的，性价比也很高，店内座无虚席，当地人也是很多。我们点了烤蟹、烤扇贝、色拉，还有天妇罗拼盘和刺身拼盘，每一道都是新鲜又美味，菜量真的很有诚意。六拼的刺身盘对我们两人实在是有点多了，下次来点个三拼就足够了。第二天一早，我们慕名来了丽林公园，隔天晚上预约了花园亭的昭州，很开心被安排在了湖心亭。日式传统的早餐很有仪式感，再加上窗外的美景，体验感也是不错的。穿过一座座特色的古桥，惬意的赏花园美景。老少公说春暖花开或是秋叶正红是公园最美的季节。坐着手摇船看丽林的美景，少公娓娓道来的说着公园的故事。第三天要去小豆岛了，一早直奔码头，顺利的登船，在船上可以欣赏朗户内海的美景。下了船，在码头附近找到了公交车站，可以直达有名的景点天使之路。公交沿着海岸线行驶，一边是海景，一边是街景。大约30分钟不到，我们就到了目的地下车。刚好是中午饭点，路边有家自助的乌冬面馆，查了一下评论还不错，那就试试吧。
吃完饭走五分钟就到特别有人气的景点天使之路了。爬了一小段山路就登顶到观景台了，这里景色太开阔了，可以清晰地看到连接小岛的天使之路了。等晚上涨潮了，路就消失，对面的小岛就成了孤岛。旅游资讯上每天都有涨退潮的预报的。从小豆岛返回高松，诚信来到高松站旁边的 Sky 咖啡厅，从高处休闲地享受窗外的美景。高松是一个让我很惊喜的城市，它宁静又不失繁华，有美景、美食，也有文化古迹。下次再来，还可以多去几个周边的小岛，跳岛游玩。